大家好，我是长发大师小，今天我们7.0的微料，我们今天来切三块给大家看看啊，又是我们的切食时间。你看这一块是200的啊，我们一个小姐姐买的，它需要我们扒皮，然后这个是我们的阿伦160买的，然后这个是我们的 TAD 1000块钱买的啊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先切小姐姐的啊，我们打灯先看一下，这是一块白皮微料。首先我还要声明一点啊，之前那个小姐姐来卖料给我的那一期有一大筐，大家不是说啊要准备割韭菜了，为什么皮都没有？那一箱我已经卖掉了，并且没有卖给你们，我卖给市场同行，他们那些大工厂要做批量货的，他们就要买那种没有皮的，一打灯全部有表现的这种石头，不割你们韭菜，我是直接已经卖掉了，所以你们都看不到那个石头去哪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这是一块深蓝色的，种水还不错，但是裂有点多啊，感觉裂多的东西我们不要怕，一道裂一道种，也没有什么太大的表现啊，这边还可以，我们先把小姐姐的切了，大家看看。哦，还是扒吧，扒个皮来看。我们的新装备，这个机子声音又小又稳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里面还是一个问题，裂多，不过它全部都有肉，而且种水也还行，它那个冰感也不错，里面这一块的冰感也是很强的，就是黑的部分，它这个黑是黑的有水头的，这边种水就不太行了，但是感觉这一坨肉里面的种水是比较好的。200块钱基本上是涨平吧，算它平吧，但你们要说我乱说随便，你们自己看吧。好，第二个是160的，这个粉丝真的是捡到宝了。看一下这个石头，它全部都是有脱砂的，而且它的皮壳这种翻砂出来都是很结实的，一粒一粒的，看没？这种冰感特别强。这个是我卖的，颜色也比较淡，看没？冰感贼强。这个基本上不用考虑，这个价格不用切，它已经涨了。受不了了，受不了了。好痛苦啊，好重的料子。不搞了不搞了不搞了，比抽一包烟还累，抽不动啊，那个粉每穗烟抽不动的。我们看一下啊，整体都不错的，它没有变种，特别美，冰感也特别强。这种哇擦，这种冰感去哪找啊，这个东西做一个件出来都是3-4千块钱了。来，我们看一下1000块钱的一个啊，它也是一个白皮的，我们可以看到它这里有个断口，它断口表现也不错，颜色也不深，天蓝天蓝，种水也不错啊，给它扒皮。这个大哥还要求我保留一个面，我把最大的面给你保留着，当偷懒变成习惯。好了好了好了，不扒了，偷懒偷懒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效果，感觉不错，就是还是一个问题，裂多。漂亮，我这里微料品质杠杠的，看到没？这个冰感海蓝之谜。好，这面皮给它留着。回顾一下我们那天晚上7.0赌狗狂欢的时候，有一个高光时刻，晚上的高光时刻。兄弟们，有一种黄皮微料，它是阳绿的，它不用给它放薄去做成那种很薄的叶子，它都可以看得到绿，就是这一种，它这种是阳绿并且是带种水的，看到没？它这种绿是有冰感的。再来看一下别的部位，这里还有一个大的部位，看到没？这种绿是不用放薄，超级绿，这种绿人家卖给你，卖成品给你，它不会当微料色货去卖的，它只会当免料色货去卖，因为它做出件出来你根本看不出它是微料。一般我们认为微料的那个绿卷都是很薄的嘛，然后颜色会比较闷，这种颜色一点都不闷，而且你根本不用放薄去做，它都是呈现一个冰阳绿的一种状态，人家就把这个当成一个免料去卖给你，价格直接起飞。猜一下什么价格？1600块钱。1600块钱有4坨色，3坨吧，还有一坨太小了就不算了。那我们这一期视频呢，切点微料给大家看看，价格有100-200的啊，有1000的，也有1600的，给大家看了之后大家就要去对比啊，不是说所有的微料它都是几百的公斤料，几百一公斤的微料它就是呈现一个糯糯的一种感觉，1000多一公斤的微料的话，可能就是它会呈现一个冰感会比较强。然后的话还有一点大家一定要重视起来，就是说像这种阳色带种水绿的微料，它是出自于黄皮微料的，那很多人都想去赌那个白皮微料，因为之前微料色货是永储敞口出的嘛，永储敞口它会出那种短水的那种色料，但是现在渐渐的它有黄皮的微料，它是出阳色的，这个也是一点很多人都不会跟你们说的，我是真的是该怎么样就怎么样，那很多人就直接当一个免料做完就卖给你们了。
我这个做完，我改天出一期视频，做完给你们看，没人会觉得它是微料里面的色货。那我们今天这一期赌狗视频就这么结束了啊！祝赌狗们生活愉快，拜拜。